国民党确定由侯友宜出来选总统，尽管规个国民党拢强调讲爱团结，不过即摆佫传出讲，伫征调的前一天，国民党的党主席朱立伦向郭台铭当面来讲，郭台铭的民调扭袂起来的原因，就是去中南部见伤济牛鬼蛇神，就是去见伤济这个孤路必蛇的人物。尽管国民党出面来否认，但是这个传闻也是继续来发酵。彰化县议会议长谢典林，佫伫面册来发文章，讲家己是想样的。侯友宜嘛出面来回应咯，讲这个党内有共同的信念价值，会联手来合作面对着挑战。只不过侯友宜接受到征调了后，这个网络负面的声量超过正面的声量的2倍，是要安怎来挽回呢？侯友宜讲尊重所有的声量。侯友宜，新北市长侯友宜和国民党征调参选2024年总统大选中选会，大家咧话团结。因我听讲征调的进前一天，党主席朱立伦甲郭台铭讲，争取提名过程中见过伤侪奇奇怪怪的人。来看这个伊见过面的政治人物，包括南投县议长何胜峰、彰化县的议长谢典林、槟榔县的议长周典伦、苗栗县长谢东锦、前云林县长陈永美、前苗栗县长徐耀昌、前立委颜清飘。奇奇怪怪的人，敢是讲这的人？国民党发言人讲，唔是。谢典林伫面册写讲，伊是想样的时间点真巧妙。不过这个风声继续咧发酵，导致了提名侯友宜冇回应。我们大家只要有共同的信念跟价值，我们都会携手合作，面对所有的挑战。其实大家都不要去做见缝插针的事情。不过要发团结要做无简单，听讲侯友宜有敲电话给13位县市长，这包括挺郭台铭的花莲县长徐真伟。侯友宜难题，佫唔那安尼尔，伊宣布参选后，侯友宜网络的声量称真悬，伊也毋过负面的声量比正面的声量佫较悬。那天晚上的致意就是大家团结一致向前，所有的声调我都可以尊重，最重要我们要做好自己，如何让我们在选举的过程当中能够得到人民的信任。国民党总统的人选总算确定啊，也毋过要安怎整合，才是挑战的开始。晚间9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orld News 9，陈雅玲世界晚报给您崭新视野。